你马上差不多嘞！差不多，什么鬼？什么大车？什么鬼？大车嘞！你拖车弄个小白啊？啊！啊啊！你他妈是安怎？我叫啥？这后头摆鬼物件，你叫我大？你叫咩大车？什么鬼？你是对啊？唔对？你先我阿妈袂过，阿妈袂过。我操！我当官话啦，我会过啦。啊！哈！我都是查看问题，我会过啦。阿啥袂过？阿唔是要讲？阿妈。啊！阿不行啦！你马上差不多嘞。差不多，啥过？今日大车啥物过？你车嘞？你拖车弄个小白啊？啊！嘴哥你好，看到这影片我就不由自主的想到你，如果你来拍摄一定更好笑，提供你一个素材，忠实粉丝。你怎么是这样啊？我叫啥？这后头摆过的物件，你叫我大？我会过吗？你叫咩大声？什么鬼？你是对啊？唔对？你先听唔听？我他妈会过！阿拉未过，阿拉未过。我操！我当官话啦，我会过啦。啊！我就是查看的问题，我来过啦。阿姐未过，阿、啊、唔是要讲。阿妈。啊。我不行啦。你马上差不多嘞。我差不多，啥鬼？今日大车什么鬼？大车嘞。你拖车弄个小白啊？啊。啊啊！前面白。黑漆。是不是？啊，这个路啊！我吓怕了。大哥，你做红领巾呢 ？Wait a minute. 哪里？真是令人叹为观止。干你娘啊！这是咩鬼啦？Yeah, boy.